今天这个短片啊，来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分享一下我买了一个 Realme 的手表。那我当时为什么会买这个手表？其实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我在五官溯溪的时候，在涉水的时候发现手机没有办法一直拿出来。那当然大家会有表的需求，就是因为他不想要一直看手机嘛，这就是一个很简单的需求。所以其实我买了一个 Realme 这个手表，大概是499，你到哪里买都是499。那这个手表它的充电，这个可以特别分享一下，它充电是在这里，它有写在这里，这里有一个 USB， 你要把它拔起来，它不太好拔。然后它这个都是防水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说你掉到水里面会怎么样。它这很紧，它是一个皮套。现在有很多都是用这种方式，像我在迪卡侬看到的那个头灯，它也是用这种皮套的方式去进行防水。那其实这个地方它的水，它是一个非常密合的，它是长这样，它的充电器就充电的接口就长这样，所以它没有一个孔，它没有孔可以插进去。然后后面这个是侦测的那个血氧的部分。好，那我充一次给大家看。你可以直接拿一个行动电源，然后记得哦，它还是有方向性，它并不像 Type-C 说你随便正反面插都可以，它是要插这个金属的地方，金属的点，然后要朝这个凸起的这样子，这里有一个凸起的，然后这样把它插下来，反正你不对了就换另一个就对了，然后就会亮红灯，亮红灯就是有在充电。那你现在看到是 84%， 你有看到 84% 在这里。啊，我这几天观察了一阵子哦，我之所以没有把那些盒子什么拆包装给大家看，是因为我已经用了几天了，三天降4%，所以这是一个不太会耗电的产品。因为它哦，这个东西也就只有你抬起来的时候它才会亮，那你平常的时候它是熄火的状态。那我把它装回去哦，这个东西499，那你可以按这个地方。然后呢，我们最主要还是要透过手机去连，你要去下载一个 Realme Link 的这个 APP 哦。好，点这个 Realme Link 进来之后呢，你才能够去连线。你如果没有去下载这个东西，你就没办法连线了。这就是这个产品它的一个特殊的配对方式哦。一般来讲，我们买 Sony 的蓝牙耳机可以直接用蓝牙的配对，但是它这一定要抓 APP。然后我上一次充电是 88%， 然后现在是 84%， 算蛮省电的。你可以在这个六角形的设定这里，然后去改变你的这个表的样貌。你可以看到现在是绿色的一个，那你可以改成这一种，然后按同步，它这边就会 update， 那你的手表这边就可以跟手机去做同步了。然后还有最主要的是，它的时间同步也是靠手机去跟它校正一次。但是之后你就算断线之后，它还是会维持那个，它会自己去计算。例如说你现在是 10.08 嘛，那之后它就会开始去跳，不会说因为你手机一断线它时间就跑掉。那大致上这个东西就是一个拿来看手表居多啦，然后顶多还有计步，这个我应该是不太用到，但是有需要的人其实是可以去用。然后还有这个什么心跳之类的，都是参考，它绝对没有办法像医疗器材那么准啦，所以你不要奢望说它可以很准，它就是给你参考而已。然后你可以针对这几个模式啊去改变，它还可以找手机啊，就是说你可以透过这一只手表去让你的手机醒来，醒来就是说震动啊、呼叫之类的。那它还有一些表的样貌可以给大家看，大概是这些。那我个人目前是喜欢这个，因为这个字还蛮大的，我觉得还不错，因为这个萤幕已经够小了，那你如果字又太小的话就不适合。那戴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好了，它就会亮，像这样抬起来它就会亮，所以它平常都是熄掉，但是你只要这样抬起来它就会亮起来，这是一个很基本的需求。然后它本身也是会有震动的功能，大概是这样。一个手表眼镜到现在多了这一点点，有点像越来越像智慧手机。那这个就是我花了499买的一个 Realme 手环，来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那之后如果有什么缺点，或者应该是差不多都这样子，看有什么特别的缺点再额外拍影片来跟大家讲，目前是没有看到什么缺点。那有一天如果它寿终正寝的时候，等整只手表挂掉的时候，那一天再来拍，我就可以知道说哇，原来有这使用了这么久的时间。好，那就先拍到这里了。